好，这里是吃茶饭，我是你的美食特派员杜小猫，就让我带领你们一起来吃遍 SD 吧。嗨，大家好，我是你的美食特派员杜小猫，今天吃茶饭带你来这家新月会，然后今天一样，我们的小发会跟我们一起哦。这家新月会呢，是专门以江浙菜跟上海菜为主打的餐厅，而且最近呢，它有一个很特别的事情，是他们会有海鲜的 special。 老板呢是一个钓鱼的人，所以每个周末呢，他都会专门无论是自己钓还是从新鲜的鱼市场批发出很多新鲜的海鲜，然后提供特色的海鲜料理。所以今天我们就是来吃海鲜的。是啊， Let's go。 今天我们点了四道菜，第一道呢是蒜蓉蒸生蚝，老板说这个生蚝是刚刚蒸之前才新鲜打开的哦。第二道菜呢，就是这道上海的名菜葱烤鲤鱼。第三道也是一道名菜哦，是油爆大虾。第四道就是我最想要吃的菜，这是蟹黄豆腐。然后其实以前我在广州的时候，很常去晚上宵夜要吃这个生蚝，然后看到这个生蚝，它 presentation 非常的漂亮，谢谢。然后我们看到里面它有用蒜蓉，用油爆的蒜蓉，超香的。然后还有一些红椒跟葱的搭配。我从来没有看到生蚝这么兴奋过。是不是台湾比较不常用这种方法来做？我不知道，本身不太吃生蚝。因为其实在我们那边啊，或者说国内很常用油爆的蒜蓉一起蒸海鲜，就超香的。哦哦 okay、用蒸的方式。所以只有美国是喜欢吃生的吗？那美国都是吃生的吗？那个去什么 crab hut 那种地方？哦，好吃。因为蒸它比较可以保留食物本身的味道，所以这个蒸它的火候调得很好，所以那个生蚝的肉还是嫩嫩的，不会让你觉得太老。那同时呢，蒸之后呢，有些人会害怕生蚝那个生的时候那个味道，蒸完之后它那个味道会 decrease 很多，所以不会有那种很隆重的海产的味道在里面。而且因为它油爆蒜蓉的加入呢，是那个味道是非常的香的，然后甚至你的酱汁你都可以拿来拌饭吃，也非常的下饭。我就是很怕生蚝的味道那种人，所以我会 always try to avoid 生蚝的这个，哇，超级好吃。这就是为什么要用蒸的方法，蒸的话它就可以让那个食物本身生蚝的甜的味道没有走掉，但是又因为有那个油爆的蒜头，让它添了另外一种香味进去。哇，好幸福哦。你有喜欢哈？然后我们来试一下这道鱼吧。其实油靠就是鱼，其实它是有用葱烧的红烧的方式做的，虽然看起来它比较稍微黑一点，但其实这它的那个它的身的颜色呢，也更好可以表达了江浙菜那个酱烧的感觉，因为江浙菜它传说中江浙上海菜最重要的就是酱油，因为有那个酱香的味道。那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是怎样呢？对江浙菜流行红烧这种酱烧，对，红烧是很特色的江浙。它的鱼肉非常的嫩，这鱼是非常新鲜的吧？听说老板会自己去钓鱼，然后都会本身就是会选最新鲜的海鲜。你知道，其实我更感兴趣的是它的葱。很多时候，葱是一道配料在食材里面，而且其实我本身我并没有喜欢吃菜品里面的葱，但是我很爱葱油拌面。然后其实这个油靠鱼，葱靠鱼，舌头打结太好吃了。它的葱的做法就很像葱油拌面的葱，它都是用葱先用油爆香，然后加入了那个老抽一起焖过。然后这个鱼也没有鱼腥味，我也是很怕吃鱼的，我很怕吃那鱼有那土味。
超级敏感，可这个好棒，没味道。而且它的葱很好吃哦，因为它经过这样烧完之后，它就吃到葱的甜味，真的很甜。然后跟那个鱼的那个酱汁的味道也结合得很好，所以我现在突然好想吃面，就有葱油拌面的感觉。葱油拌饭也可以。嗯，那我们来试一下虾好了。Yeah. 这是什么虾？这是油焖大虾，油焖大虾。所以你看它油焖的部分啊，你仔细看，两只虾子，它的皮的部分是有点皱皱的，这就是用高温的油先把那个虾子过一遍，所以它的皮是皱皱，我相信会是脆脆的。这也是 typical 的上海菜吗？嗯，听说是，所以你会知道它有点甜甜的，在酱汁的方面。所以上海菜就比较有点甜的，首先。嗯，它有点甜甜的味道，好吃。所以它因为油爆过的关系，所以它的皮很脆，你是可以甚至不用麻烦的剥皮，直接就可以吃了。对，我把壳都吃掉。之后它是油爆完之后，再用酱汁再焖了一下。嗯，它的酱汁是咸中带甜的。所以跟虾的结合起来就会也还蛮顺口的。他们摆盘也好漂亮哦，我 very surprise， 真的是吃中王吃中国餐厅没有摆盘那么漂亮。嗯，他们花很多这个 appearance 的心思 ，presentation 的心思。最后这一道就是我刚刚就说我超想吃的蟹粉豆腐，你看它上面黄橙橙的，全都是蟹粉哦。然后蟹粉嘛，蟹粉其实就是螃蟹的黄，还有它的膏，就混在一起就是蟹粉。上海人真的很喜欢吃螃蟹，就会用这些很多。你要吗？我帮你。好，谢谢。蟹粉的这个豆腐超香的，对，因为它是蟹粉啊，所以你在豆腐是很清淡的食材，但因为蟹粉非常的鲜，所以在这个芡汁里面呢，豆腐是完全被那个蟹粉的汁液扒住的。然后你吃起来的时候呢，你感觉不是那个豆腐，而是浓浓的香的蟹粉的味道，非常的鲜美。然后拌饭吃也很好，是，这个可以配很多碗饭吃，超夸张，太好吃。那今天就是我们的海鲜推荐，在我们的这个江浙，以江浙跟上海菜为主打的新月会里面。然后下次你有机会的话，也欢迎你，特别是在周末的时候，可以来吃到最新鲜的海鲜哦。那下个礼拜再继续跟我们一起来吃啥饭吧，拜拜。